六号，美国马里兰州弗雷德里克的德特里克堡军事基地附近发生枪击事件。美国海军一名一五兵先是在当地一处商业园区开枪打伤两名美国海军人员，之后他又驾车大约十分钟抵达德特里克堡军事基地，在基地门口被打死。这名海军一五兵的作案动机还不清楚。德特里克堡曾是美国生物武器计划研发中心，目前是美国陆军医学研究与发展司令部和美国陆军传染病医学研究所所在地。